肖战，这个戏最重要也是肖战，就是小凡。我第一次见到肖战的时候，眼前一亮，觉得这个小孩子非常适合做这个角。不敢相信更大吧？真的吗？找我吗？电影吗？真的吗？三连问。因为电影其实一直对于我来说是一个，算是一个艺术的一个领域吧。所以自己从来也没有想过自己有一天可以拍电影。所以当时找到我的时候，特别还是诛仙这样的一个 IP， 其实我心中是有疑虑的，就我能不能演好张小凡，然后我能不能够胜任电影的大荧幕，其实这些都是我自己的疑虑。见到陈晓东导演的时候，然后就迎刃而解。平凡、单纯，然后善良、真诚，这是他最大的特质。他对待每个人都是非常的真诚。我在演小凡的时候，我把自己尽量的回归到学生时代，就是初中、高中的时候。那个时候就特别单纯，交朋友。每天我跟你一起上学放学，我有1块钱，我分你5毛钱，我们俩就是好朋友。然后我有什么话，开心的话不开心的话，我都愿意跟你讲。好，我100%无条件相信你。我觉得小凡，至少我们在电影里，我跟导演探讨的，我们理解的小凡，他其实就是这样一个特别单纯的人。他就是想让自己至亲的人都好，包括他的师兄弟、他的师傅、他的师姐，就是我要好好的做好我的饭，让你们每个人都喜欢我做的饭。对于我来说，我渐渐的放下这个事情了。我觉得可能是，刚开始才拍戏的那段时间，会很在意自己上镜的某个角度好不好看。我这样是不是脸会小一点？我今天是不是吃耳朵肿了？其实当我拍小凡的时候，在那个电影里面，我已经忘记角度，或者说哪个角度好看，哪个角度不好看，就是生活。就是张小凡的生活，所以包括到我现在拍戏的话，其实我更多的我不会再去考虑说我可能这个角度可能会好看，这个角度可能会好看，就抛弃这些东西，更多的还是来自于这场戏的重点是什么，有没有演好这个重点。拍《陈情令》后半段的时候，就是已经渐渐的觉得说无所谓了，你机器架哪儿我都能拍。沉浸在那个角色里面之后，其实有时候会淡忘记这个机位的事情。信念感这种东西不是我每天对自己自我催眠就有了，不是每天早上起来对镜的说我是张小凡，我是张小凡。其实它是你对剧本的理解，还有你在演戏的时候的认真态度。我在演一些重场戏的时候，我会让他们把房车的空调都关了，就是因为房车很暖和，你一旦下房车之后你会蒙圈的，你背的台词，你的状态全部打回原形。因为外面是-20度，房车是10几度，就是你在一个温室的情况下，你做好了万全准备，一出到冰河世纪，然后你就傻掉。所以就有重场戏，我觉得他们把空调关了，就是至少那个温度体感是你能适应的。就是觉得说你到片场之后就是他了吧，就是小凡。方位吗？我还真的不太 care 这个，就是其实我以前都不太懂，我不太懂这个就是方位。有人要就是第一啊第二什么，我觉得反正我目前为止我是觉得还好，我不太懂这个的意义是什么。因为我觉得大家看到电影里面谁是比较重要的，我觉得观众一眼就能看出来。用作品说话。对，这次我们这4个演员在我这个戏里面其实非常苦，他是最苦的一个。大风吹就算了，其实主要是特别冷，对，然后冷呢，再加上大风吹呢，就变成像冰刀在脸上刺一样，就会觉得会有刀在脸上歘划过的那种，就反正挺难受的。我是有一场是演他入魔之后，因为导演想要那种凌乱感跟那种沧桑感，然后他要用3台飞机头对着我吹，然后就要把头发吹得很乱很乱
但是大家看到很有效果，觉得哇好帅，但是结果在片场拍完一条就赶紧不行了，我觉得我耳朵都不在了，就是没知觉了，已经整个脸这边都麻掉了，就是反正还不太好受那种感觉。然后让我深刻的意识到，太冷也不行，太热也不太行。太热的话就脸上的妆就会没有，基本上就素颜，然后特别的燥，因为太热的话就黏糊糊的感觉，身上都还得穿个4-5层。其实我觉得吧，苦，我觉得电视剧有电视剧的苦，电影有电影的苦。当然我觉得这个苦都应该受着，因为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演员应该要承受的部分吧，就算你的工作范围之内，就是而且电影其实对于我来说时间更加的充裕，其实能有更多的时间让你去思考。电视剧的话其实体量很大，就是每天都是很赶，可能这一场你还没反应过来，他已经拍掉了。就是电影呢，比较有更多的时间来让你去琢磨，去探讨。我觉得还有蛮大的差别的，包括我现在拍现代戏，我现在每天都很紧张，压力很大，我不知道怎么说话了，就是不会说话了，你知道，跟我的对手，我不知道怎么去把一句话说得很生活，但是他又同时在那个角色里面。这个是我每天都会问自己的问题，然后也是我每天都回到房间，我看到剧本，我也会想说，以不同的方式，可能一句话我以10个口吻来说，找到一个最舒服的一个口吻。其实更多的，我觉得现代戏更多的讲究是自然吧，就古装可能还会有一些腔调在里面，因为我自己演古装演了，一直都出演古装嘛，所以可能现在现代戏对于我来说又是一个挑战，我觉得但还蛮好的。